雨刮器你要无骨还是3段式的？无骨的胶条受力不均，刮几次就跳刮异响。冬天冻硬了，直接刮花玻璃，纯一次性消耗品。我要3段式的，贴得紧，刮得干净。那来这个普通3段式系统的吧，装上刮的贼亮，还便宜。市面上大部分都是回收胶条加劣质钢片，用不了2月就老化开裂了，刮完全是水痕，下雨天跟瞎了一样，还得拆，纯折磨人。你那款还是算了吧，我要智能3段式雨刮系统，用高碳钢条加特氟龙涂层的，刮得干净还静音，使用次数至少250万次以上。而且专车专用，原车级贴合，不伤玻璃，用着也放心。那我那普通款的便宜啊，一副才30-40，你用坏了再换也不心疼。说便宜的都是用料差忽悠你，胶条半年就老化，钢片还容易生锈，换几次的钱都够你买一副好的了。我就要智能3段式系统的，刮得干净还静音，用着省心。那我那款啥车型都能用，随便装还便宜。那种通用的根本就不服帖，边角刮不到，下雨天视线差的要命，而且它是杂爬，售后没保障，坏了都没地儿找。你这通用的我可不敢要啊，我要奥林专车专用的，适配市面上大部分车型，还有自有实验室跟我车型原装贴合，坏了直接换了。我用了1年，3天下来只要2毛多，谁还在你这儿买呀？